在徐州出门遇到一个徐州出租车司机带我们逛吃，不是你确定您地道？确定，我开出租车都快20年了。那就按这米线云湖的，这里属于旅游景区了吧？我也已经去第一次有人给我推荐景区附近的美食，赶上复活节那个小吃。这条街太网红了，还是没找到能让我眼前一亮的。这个咱平时感觉到他们说的还行。不好意思，今天是我从上海出发到新疆的第10天了。今天带我们姐在徐州好好逛吃逛吃，咱们就找辆出租车问一下。你好，你是本地人吗？我是本地人呢。今天打你一下午的车，你带我们去吃什么？我们吃什么？可以啊，徐州特别多，他这。不是你确定您地道？确定，我开出租车都快20年了。好，走。12点多，那就湖北路玉梅洲际八字肉。好，以前它的价位还是能接受的，现在呢稍微突破有点小膨胀。对，不过呢它的味道确实是好。把子佬就是他推荐的，进来就开始排队了。这肠真不错，这吹肉的，这15块一个是吧？哇，这肉是真的好。腊肠要一个，多少钱一个？这个什么？都多少钱一个？这一个15啊？行吧，生意很好哦。这会儿人少，没有早来半小时排8轮。这一天能卖多少把子喽200斤左右吧。200斤啊，每天卖头猪啊。这碗80你觉得贵吗？还行吧，因为他是肯定做一个精的，对吧？吃这个把子肉啊，哇，这个油肉太香了，就像在吃粽子一样。这个是大哥说的啊，如果没有涨价的时候，那吃的就太爽了，不敢吃太饱。后面还有很多。好吃，好吃啊，好吃吧？那在下边就按这米线云湖的，可以啊。这里属于旅游景区了吧？我也已经就是徐州的云龙湖。这个景区它不会涨价吗？不涨，它是平时杀价，现在还杀价。好，姐啊啊！第一次有人给我推荐景区附近的美食，人还真不少。八宝蒸酱牛肉米线，麻辣饭、那个牛腩都要的。对，这景区价格跟外面价格一样吗？一样的呀。3碗米线84块钱。从这个量来说，跟这个价格来中规中矩。跟碗米线一样，牛肉非常劲道，米线有点像面的口感，有点甜，但是味道有点甜，我不太喜欢吃甜的米线。咱们司机大哥还没有给我们打入徐州深处，不行，待会我们要大哥一定要再好好想一想。怎么样？没达到预期，没达到预期。还有啥？您说还有啥吃？赶上复活节那个小吃啊，这就是复活节。炸牛排吃了，味道还行；红枣糕吃了，口感很扎实。2种熟食吃了，本地人排队很多，味道果然不差。但是一圈逛下来，感觉和其他网红街没什么差别。咱们司机大哥推的这家店呢，比较偏热门的，大哥自己独特见解呢，我还没感受到。我们还可以再深入。好，我带你找老小区，我都是在家做。你要孩子搁这天问我回家怎么做饭。那我理解了，咱们大哥为什么推荐的比较偏网红的。那是个好男人，不出去吃饭，把钱都花在刀刃上了。没办法，现在压力太大，两个孩子。他也难处。在徐州1个月可以跑多少钱？我们基本上是不停，4000块钱左右。我们坐出租车真辛苦。我们大姐上也开出租车，她的消费不一样。对我们说，据说30-40块钱都属于大单。像你平常是在哪一块地方开？那去火车站开吗？我不去，他有时候等1个小时或者2个小时，我都巡游，不挑单的。不挑单，你看我这个滴滴，对吧？爬车了以后，它滴滴费不会那么高。这个姐姐要开通车，你应该知道。快点，这个是买的是130。130呢，阿贤天天要做。它是129.99。没得，他也挺本分的一个，天天干。你看，这就是本地的了。哇，这个地方就跟复活节不一样了啊！看起来就在居民区了。看他那个削的刀法，这个烤鸭绝对好。就拿白吉鸭，这进化了，升级了，真的香啊！而且不贵，这半只24块钱。你看这熟食店，这个童子鸡，好吃的发光。徐州人真会吃，这种吃法我都没见过。这种好吃多了。这个来一个，再炸这个鸡呗。16斤了。我感觉我会很绝，哇！香的，外面微微甜，到位了。炸鸡它也是要浇汁的，我真的不是开玩笑了，这鸡在这边吃到最爽的一只，我感觉这才是本地的美食，真的。肉火烧多少钱一个？猪肉的10块，牛肉的13。就猪肉的好了，刚炸好的吗？刚烤好。兄弟们，徐州荤菜是不得了，吃的我上头了。2个人吃一个，干饱你，太好吃了。哇！我现在打了一个下午，从12点半打到现在6点12分，走走停停157块钱5毛，价格太便宜了。要是去掉灯时，光这个跑也就是60多块钱。大哥说现在出租车行情不太好，但是服务态度必须到位。徐州人，我跟你说，绝对很热情的。现在那相当热情。因为我是徐州人，我肯定为徐州人要守望。我谁把这叫徐州建设的好，到哪我也有面吧。大哥这个性格也是出租车行业里面的楷模之一。我只是说担保我自己。在赶往晚饭的路上，大哥还为今天推荐没有发挥好而自责。我盯着牛在家吃这个，我怕平时感觉到他们说的还行。不好意思。哪有？
等菜时，我们发现司机大哥一直在楼下等我们。仔细回想，他这一天都在待命，没有见过他吃饭。我们那个司机在那边等着，他应该还没吃晚饭，咱们等会儿叫上来。担心大哥拒绝，找了个理由邀请他。你饭吃还没吃啊？没有，我要吃啊，把你带晚了，下来一起帮忙吃掉点。谢谢你。刚才你们买菜到黄金村买那个烧饼啊，这一块点的，这车行让我饿，我跟你说，你说啥我都不会上这来的。吃一桌500多块钱，你们觉得可以啊？这可以啊？可以啊！震惊了，真不知道你们徐州菜量这么大。 2个人一个菜，基本上都菜够了。晚饭过后，司机大哥还在为没有服务好我们而感到抱歉，说下次来徐州一定要请我们吃饭。这下回啥时候来徐州？我上休息啊。我们等会留个电话喽。好，我到今天我都不好意思的找到那个，你什么时候来徐州？我提前打电话，我必须这个安排，我做技术人。这一次你请我吃饭了，我下回我给你技术人一样，哎呀给我这个面子。多一双筷子，多一个碗吗？这个它不是多一双筷子的，你喊我去了，你看起我了，我没把你当一个家人。哎，朋友，对，我就是这个人。最后，大哥看雨下的太大，执意把我们送到地下车库才愿离开。 咱们在徐州从中午12点半打车打到晚上10点钟，9个半小时，290块。这里打车怎么这么便宜？我现在才意识到。上哪里？你别说话。哎，真的，我去一码归一码，一码归一码，一码归一码。好了，看时间啊。下回提前来给我打电话。好。要是明天用车，我这弄啥就不方便，你给我打明天免费。我做技术之一。再见啊。再见。 这次来徐州逛车，真没想到一出门就碰到了这位热情好客的司机大哥。明明只是陌生游客，大哥就像朋友一样真心招待我们。今天不仅深入了解了徐州美食，还结识到这位有情有义的司机大哥，是这次徐州之行的最大收获。下一站内蒙古，走起！